With the 6th China Arab States Expo underway in China's Ningxia, students from Arab countries and regions studying in Ningxia express high hopes for further bilateral cooperation between China and their countries. 我在中国已经生活了6年，我来中国是因为我喜欢中国的文化，对中国的文化很感兴趣。2008年来中国读硕士，我在埃及的时候，我非常喜欢就是中国的东西，感受特别好，对中国的文化很美，还有他们的饭也很好吃。最喜欢的在中国是人真的很善良。我希望很多摩洛哥人能够学会汉语，了解中国文化，多一点摩洛哥人来中国。也希望很多的中国人去摩洛哥去那边旅游什么的。很多中国人觉得摩洛哥很好玩，很漂亮。中阿博览会呀是一个很好的平台，有好多阿拉伯人来这里互相交流，以后我有可能更多合作的机会。我也希望你们和中国多领域深度合作。我真的很高兴，这个中阿博览会，叙利亚和阿拉伯朋友来到这边，传承友谊，生活合作，共同发展。